十一现在做，他说不行，今天就是老师还没来之前，哦，我知道，就上了一下洗手间嘛，因为我看见那些师兄们做得非常好。哦，你没做。不是，我就告诉你一下，你不在的时候他们也做得很好，都做得比我好。你就东看西看。我还不习惯做那么长时间，但他们都做得很好。我是问你呢，找你我需要点时间，慢慢适应一下。你一次能做多久？就端端正正的坐着呢，按这个姿势坐下来。要看。能做十几分钟吗？绝对可以。如果休息的话。最多能做多久？一个来小时吧。一个小时就也不打字，昏沉，也不瞌睡，也不会啊，能静下来是吧？腿疼不？疼啊。就忍着是吧？慢慢就忘了，我会忘一段时间，然后他突然间又疼了，就一阵一阵，一阵一阵的。那你还挺厉害的，一个小时。下次你打坐的时候，不要管他们，就管你自己。我上洗手间就是路过。啊，是，下次上洗手间也不要路过看见。早上你们起来起不来？我们还是五点半开始练这些动作。哦，五点半练，五点半开始就动工了。对，五点半。哎，不是八点开始的吗？就是我们自己。啊，自己哦，你们挺厉害的哦。五点半你们就进那个，就练动工。所以他觉得不敢，是因为五点半起来。那挺厉害的，我本来今天说过来看看你们站桩的。但昨天太累了，就休息了。今天一整夜八点了，早上才开开车过来，觉得折腾下来都又快来了，都快九点了。我说要不写点东西再过来。反正来了也你们完了，结束。晚上12点左右睡觉啊，12点不管抄经啊什么，尽量的在养成习惯，12点就开始睡觉。如果能更早也行。现在不是晚上还要抄经嘛，就抄描经了，也才不知道抄。你没看《楞严经》吗？我有看过。你有看了啊？一点点哈。但是我看了，我看的是另外一个叫做讲述，他讲的。讲的一点点。他讲的就是翻译，也不叫翻译，就他自己见解的《楞严经》的一点点东西一点点，所以我大概知道什么叫响音，什么叫行音，什么叫识音，我大概知道一点。怎么区分那个就是看的东西是真的还是？在你自己还不知真的不能区分的时候，还是把它全部当成幻境打坐的时候，因为你自己如果是你直接正确说真的是有神通啊，神通就是它是通达，神通是六个突破局限性的一种通达，那这个时候你进入三界六道的时候，这个是在果位上的，所以你会清晰，就说你是化身出去了，你在其他维度在做事的时候，你不会认为它是幻境的，或者就跟这人道是一样的，就像此时此刻你说话跟我说话，我是真的假的，你不会这样想问题的，你不会坐在那儿看着我说这个是真的假的，因为你已经确信我是真的，知道吗？而在打坐的时候，你无法确信，你的根深蒂固的认知里无法确信的时候，还是把它当幻境，因为那你还不是神通。那可能是有偶然，我们有一些小功能，偶然就是幻境，自己意识层面制造出来的幻境、幻化成，这个呢都对修正没太大的用，知道吧？没太大利益，所以说直接不要管它就行了，也不要舍，也不要继续去探索究竟，都是个过程，就是过眼云烟啊，就像你睁开眼看见天上的云而已，不要理它就行了。你不要说把那个油要破掉，没关系的，不理他就是不想不理就行。因为在实修，你在修成就无上正等正觉这条路上，实修的时候，这些都不用解释，不用理就行。都要化成，你要迅速的出三界六道嘛，你没有时间去纠缠这些。但是你要是修其他法门，就是说修神通，那就另当别论。但很容易让你留在某一个维度的，修行。因为只要你修神通，你就是刚开始很多人有点神通，它其实是一种功能，因为这种功能我们肉眼也有肉眼的功能嘛，也能看一些东西，只不过肉眼的功能你不太需求了，因为你已经有了嘛，
你洗完天也会也法也这些功能，它能够比肉也更厉害一点，但是也是化成嘛，也是在幻境里嘛。但是你要解脱轮回的话，你就不能留恋这些天也会也看的这些东西。但是其实我们一开始这个就包括天也都还是一些功能，小功能都没有达到天也通，知道吧？哎，所以这些都没有办法游戏毕竟空的，所以你只能是不理它。哎，但是你说好奇我看一下是看一下，只要不较真就行。嗯，就像你看电影你还较真吗？你说看了三个小时电影，看完你也就扔了放下了是吧？你这个幻境里边，就是你看了两个小时说，哎，我今天这个幻境挺好玩的，我要不进去看一看啊，那就看一看，看完了就把它放下，知道吧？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，别丢了就行了啊。有时候你在幻境里玩，或者看见哪个幻境太好奇的话，这就像有句话叫好奇害死猫还是什么的，就是你好奇有时候会把神丢掉，是吧？有时候会回不来。嗯，所以这个好奇心也是蛮，有时候也不用太好奇啊。你说你已经好奇了，丢了再说呗，怎么办呢？是吧？嗯。就是你在就平时在不打坐的时候。不打坐，以前在就是保持绝招。就地中诀。保持绝招。哎，保持绝招，绝而不动，身心不动，只是你的身体在动嘛，或者是，但保持绝招。一个是觉照自己的起心动念，因为你一对劲就在起心动念，就是就像你是个平静的大海，一对劲你那个海浪就起来了，那个劲也是个浪，其实是因为你就是有这个有相的虚空组成的，就这个虚空是你啊，你不是别人啊，我们是有相的空，虚空也是你，所以内外都是你啊，所以内外都是你的时候，那个劲在你的虚空里啊，所以你认为它是什么样的，这是黑的什么，只有你是这样认为的，其他人不这样认为咯。好，因为你对劲加上你的认知了嘛，是吧？那踏雪过来就不那样认为了，是吧？每一道众生的认知不一样。好，你看见他在那儿冲茶，这是个对劲嘛，是吧？好，对劲他这个形象什么来自于你的虚空，你认知了，哎，他好看不好看，他是男的女的，他怎么样。好，这是个你的，你这种认知，就是你这个认知跟他是同时在你的空性里泄起了，他是什么样其实是没样子的，只是你把他定性为哪个样子，就你在你的空性里生出了一个他，生出他的一个样子，他算一个触缘，但是呢他是没样子的，但是你认为的你他一定是你认为的那个样子。好，他在你的空性里跟你这个认知，这叫根尘一起起来了，这两个东西你保持绝招，你保持绝招的话，这两个都是如幻嘛，你不要被这两个东西转了，因为刚开始肯定起来嘛，你的六根没有六根还是人力嘛，那这两个闹起来，你保持绝招不动就行了，你不要被镜转了，说哎呀，你已经起来了，那是个女的，这第一念已经起来了，哎呀美不美啊，丑不丑啊，哎呀喜欢不喜欢我啊，哎呀对我好不好啊，哎呀你看他那样，他怎么给他倒茶不给我倒呢，他是不是讨厌我，为什么，是不是我这坐着这妨碍什么了，哎，这就叫攀缘心，一系列的，哎，就会升起来，这种升起都是通证烦恼，知道吧？安住当下，哎，你在哪里安住当下，第一念起来了，哎，他是女的，他在倒茶，这两个念头已经足够了，你认为他在那儿已经是升起浪花了，你尽量的减少妄念，尽量的往回收，不要继续攀缘下去，那就叫绝招，活在当下绝招，这就是在日常生活中修，跟坐垫上是一样的，这个功夫练成了更厉害，因为你在坐垫上迟早要在世上练的哦。有的人在就算有神通有境界，他在天道很厉害，他能够如如不动，他来到人道不一定，他认为人道浊嘛，很多天人他轰浊，他不喜欢人道嘛，回到人道他就不挨不住了，那去了畜生道更挨不住了，更轰浊，是吧？下地狱道这就别说了，更挨不住。你的气脉绷得很紧，知道，绷就是紧绷的，这个来自于对警觉，对苦难的认知，或者什么不，或者是克制，我不能让自己的欲望满，我不能随心所欲，我不能让自己的欲望满足，克制，嗯，所以它永远是紧，永远是紧紧的，嗯，都是紧的，嗯，就是你咬着牙克制自己，嗯，自制嘛，这个先就这样吧，先就这样修吧，啊，当你在利益众生利益的，就是那种念头，当你达到圆满的时候，你会原谅自己。
我今天在这里说，我们迟早会有一天会爱上这个肉体，并不是只是带着情欲的，是随着到大圆满境界的时候，就突破欲界色界，你这个肉体无形无相，你又回到人道的时候的境界，知道吧？嗯，其实现在我们不知道爱啥，知道吧？你认为其实都是欲望的满足了，占有、控制、征服等等欲望，嗯，但人类把这个叫做爱，嗯，所以会痛苦。但真的有一天懂得爱的时候，就不再痛苦了。嗯，我现在一直说，嗯，你绷得太紧，怎么能专注嘛？你绷紧，绷得太紧，所以我让你放松一下嘛。因为你要是现在为什么我转入让你去做苦行？因为你要是在学新东西，你就会很专注很紧，就是说你因为你要学嘛，你有个学习的那种状态的时候，你不一定能放松，知道吧？我就让你因为打扰这个或者苦行，这个随便做了嘛，这个不用学，嗯，所以我让你先放松一下，嗯嗯。没有其他，对，先放松一下，因为你紧，这样的就反而就专注力不够了，而且会累，嗯，心累。